好，那我们再来哈，要新的单元哈，我们要来练习用那个钢笔的工具哈，然后要像右边的这个参考的图这样，我们要来做这种渐层的彩图的制作哈。那左手边哦，这个是我画一个好简易的，像就是画 logo 的这种线条。那我们预计要在上面这样直接去做描绘。这个档案的话不是很大，所以我们在开启新的档案的时候，你可以选择用那个我们一般的那个就是像素的就好，不用工笔的那个印刷品这个比较 A4会比较大张一点我们用像一般的这个，或者说其他这边的话有可以像制定的制定的地方，我们把它设定成那个500，像素像素就可以，这个地方设定像素，设定500×500就好。好，那然后色彩模式呢，选择 RGB，因为我们也只是要刚开始在那个荧幕上看的，然后那个荧幕的解析度72 ppi 这样然后就可以建立产生出来。好，那这个工作区域它的名称叫做工作区域1这个你可以把它设定成1这样就好了。那确定这个就是这个档案的第一张那个工作范围在这里。那当然要记得先储存档案一下，储存一下自己今天的名称那个然后好，假设说像这样储存的储存好之后这样一个那个版面是500×500，然后再我们就是要把档案放进来。那你可以选择用置入的方式置入或直接去桌面把它拖进来都可以了置入我们找一下桌面的这几张有这几张图，有一个参考1、参考2参考2还有一个手绘稿手绘图稿，这3张要把它放进来。我们把这张要描的图先放到中间来。有一个地方要跟同学讲一下，就是说我们这个之前讲说要缩放，左边这用缩放工具它可以这样子缩放但是其实呢，那个在更早之前的话，它有一个这样的，就是只要在那个角落的地方就会有一个斜角可以让我们缩放但是这个工具呢，它在 CC 以后呢，它好像被隐藏起来了有时候会有出现，有时候没有。没有出现的时候，大部分情况是这样的：你在靠近旁边的时候，这个箭头不会变成像刚刚那个有斜角的箭头所以，如果说你的电脑或者在回家做的时候发现没有这样用的时候一个嘛要就是用缩放的这样子去推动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去把它打开我在那个工具介绍这边我有在标注上去就是把它那个显示边框的这个地方按那个 Shift 加 Ctrl 加 B 那我们教室内的这个是用那个什么Shift 加那个 Ctrl 的右边那个按键然后再加 B 三键这样子按它才会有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这样把它开启的时候那它的这几个角落就有这个小点出来了有小点出来，这个其实我会觉得这个是比较好用的我们就可以直接在这边拉断甚至它要转角度也不用再去按这个旋转钮我们直接这样就可以旋转了这个是比较方便的工具的。所以只是说它有时候会被隐藏起来那我们这张图就是把它拉大一点要拉大一点的时候，要等比的话，Shift 键要压着。
它才会等比哦。那我们就反正在这个工作范围内把它尽量拉大一点。好，拉大一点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图层。中间右边的这里有一个图层的选项，我们刚刚把这3张图都放进来嘛，先到最下面的连接的地方，把这3张通通都把它砍入影像，也就是存到这里面来，以免说下一次上课的时候你要再打开这3张图忘记带的话，图又不见了，所以先把它这边先把它就是存进来这里面以后，然后再储存一次。